台湾话许愿应该安怎讲？安怎写？下关内容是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引用。示意发愿许愿例伊去妈祖宫下关，讲因老母伯伯若会好，伊就要请一班歌仔戏来谢神。他到妈祖庙去许愿，说他妈妈的病如果能够好起来，他就要请一团歌仔戏表演，以酬谢神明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也不要忘了转发给您的朋友圈。谢谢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